是不是嘛？你说现在的机器智能，4个节目完了不休息啊？我得看你的专场啊！我得看你的专场，我休息一下再休息。乖哥，我爱你。对，现在人工智能时代了，小五哦。你笑在笑，我不是在看你专场，你问他们嘛，我是不是看你的专场嘛？你在成都美的，我不晓得他现在在干啥。刚刚看到了15级灯牌，我又没有不听话，又没不听话，早都该听话了，早都该落人的了。哎，乖哥问你呢，你问我啥子了？啊，那个无不过瘾大哥，你问我啥子？哎，小鱼他们开直播没有？啊，小鱼他们开直播没有？你不能够喝狗狗，喝狗狗是可以喝，其实男人都喜欢爱那一杯杯儿，但是有些时候要看情况喝狗狗，对不对嘛？啊，你都看对呀、我也那个对嘛哈？度娘想搜一下，还有我3017个这些灯牌。老辈子，锤子老辈子了，哎呀，对的，我说你试好了噻？好了，好的我就放心了，好的我就放心了。打了吃中我这的，哎，你说，现在屋头牵了几红苕，然后啊，哎呀，我就直说了，我现在存点油，我明朝给你提20斤红苕过来，然后这个是红皮皮、黄杏子，煮稀饭啦，蒸那个红苕粑呀，都好吃。里面长不长虫哦？这样子红苕都长虫的。长红苕长虫，我可不可能跟你那几人嘛？你说起我当妖的喝的，我这一点格局都没掉啊！喂，大姐，那个你云高那边找到那种不？找到农村味的猪儿不？农村味的猪儿是找得到，因为猪儿都在问农村味的。不是，大姐你不开玩笑，那我一家人喂个两三个那种，那如果要卖一个那些，买个农村猪儿来，这样子在过年。过年有是有，不真不开玩笑，黑猪。哎，黑猪可以噻。啊，黑猪因为也是屋的小猪儿卖给他的。你喂了我子猪啦？啊，我自己喂的我子猪儿，我哪会儿喂的？要过年才长得大噻。你啥子？你后面你还有啥子插些猪啊、香那些的哦？哎呀，大哥呀，人家无病心情啦，管了10000块钱，硬要喊来开场直播，又看了时间的要12点，我在屋头一直等了，我这8点钟开到现在不20音了，我是想把手机都摔到火锅里叫了我儿红真的，我脾气犟得很，我真的我说实话。王中王，你干的啥子名堂？王中王，王中王，啊，这啥子东西哦？你看嘛那花纹我不晓得。啥子？就是堆一堆那个东西啊？不晓得。你今天我真的咋做？你疯了啊？哎，对，王总的你的那个，哦哟，王总，我儿子嘛。王总那没交错的。王总，那不得答应你。咋了？王总这个沙发给躺得规规一的哦。哈。反正年子10月10必须到位。听到没有？喊你过来喊表叔公啊！喊也不喊人，这叶大爷不听话呀，喊也喊不牛。你要嘛下午就喊他去看豆子，喊回来播，就看那白姐播也不播，晚上要吃好的。乖哥，晚上好。喊你喊表叔公。乖哥，你卖的鳝鱼冻得太久了，我就当天下了来，第2天就发货，我冻好久嘛，大鬼。你的不得出家那个哟？
不出去了，我现在准备抽当当了。抽当当干不干嘛？干嘛？要干了，我不咋子干了，我明天就开始把机械些收拾哈。有目标没得嘛？查到他说哪有哪方有2口鱼塘。查到的地方你要啥子哪都有，哪地方都有。当然不开玩笑，那些可以有，那是私人喂的嘛。他当然要是私人喂的，然后小的同学啊，就是我投资我抽了个鱼塘的，它的里面的有2口，那2个鱼塘也不大。但是我个人感觉哈，还是要抽野生的更有感觉。说实话，哪里来那就是野生当当嘛？你跟他找2个嘛。之前你抽了个，但是现在很多鱼哦。上半年抽了个。那当当太大了。是有点大，天完天是搬不翻是实在，又废掉很多。就啥的当当太大了，真的，尤其是那个地方有点信号，有点撇，晓得嘛？真的。是信号也不是很好，然后现在那个短泥巴的那个出路，车子开不下去了。那我们之前我们看那个马路边那个当当，今年子干没干呢？没干。那个当当要去抽也可以，我跟那个书记说哈，应该问题不大。那个头有鱼。他这下开业，他都要农村的鱼，啥子意思哦？野火锅不得行，兄弟们，天然水鱼都不得行。天然水鱼千万搞不得，那都是开玩笑。搞不得。红是上头的，妈的都打个网，晓得嘛？上头个甜头的，晓得嘛？好久还有嘛？我就问一下，消费哥喊我就问哈，哎呀，这分分钟都问得到的。就像死的鳝鱼一样。那个用户230大哥，我其他我不跟你说了，大哥。如果说你觉得我的鳝鱼，我说实话，我鳝鱼你想一下，我摆哈，那个鳝鱼我是每天下的枪，我比如今天下的鳝鱼，我明天早上发，你可以看我冰柜里面都是整得规规走的。因为这个鳝鱼只要冻了过后，它那个身上都是里面带红色，都是毫不犹豫的。如果说你带血的话，它是当时看到血红，你发出去它就会带黑。如果你不相信，你就拿自己可以处理几条鳝鱼来试一下。如果你觉得这个鳝鱼不满意，没事，你跟小罗联系啊。退了就是一个洞，麻烦你个洞扔了过后给我发回来，不影响大哥，我们不影响，因为这单鳝鱼我们大家相对个和气。这个鳝鱼生意我也不做了，因为这个鳝鱼啊，真的我们都是我还是可以弄着说，我的鳝鱼基本上99%都是当天，今天我卖完，我有好多单我就直接明天就出了，觉得就是这样子的哈。血会变色，我日边的黄鳝，你只要放在口袋里面真空了过后，血100%变色，不变色我打20，你运出去1天2天3天不变色我打20。你笑，你别我笑，晓得不？鳝鱼只要加了血进去，因为我们做了那么多实验，它必要变黑。你跟我摆那龙门阵，你莫笑哦。血一到了几个小时过后，它自然会变黑。你莫跟我笑这个问题，我们试了那么多。不吃怎么知道什么不吃？怎么知道是啥的意思哦？白哥，你跟他聊会儿。要得，因为我的车个有啥子私下再联系哈。好，好 ，OK。4个小时都会变黑。是啊，鳝鱼只要你的血进去抽了过后，特别是热天，2个小时它都会变黑。你如果下了冰柜过后，然后你发出去，它都会血都不是红色了，它都会变黑色，晓得吗？所以你啥子时候鳝鱼血要变黑，你都忍不到笑。我没有跟你说点假话，事实就是这样子。还有黄鳝，正常的你青色，你只要下了冰柜一冻过后，它那个皮肤它就会带红色，就跟它是石油的黄鳝一样的呀，就是这样子的。对，你不相信，你可以放在血在里面，你看它黑不黑嘛？就是对，就是这个黄鳝就是这样子的。
不动头灯孔的黑，因为它那个血冷了就会变，它就会变色啊。所以说你看到非鲜红的，但是你一装进去过后，你抽了灯孔过后，你一动了过后，你发出去，你最少的情况下，它是1天左右就倒，有些愿意的2天3天才倒。它你再怎么保温或者你再怎么保冰，它都会是这样子的，都是这样子的哈。只是冻过的东西都没得线下的口感。